我们只有爱才能改变这世界。不是因为我喜欢那个舞台，而是我喜欢看到在座的每一位家人都聚在一起。坚持到底，你一定会成功。每一个人都有辛苦的过去，因为他将迎接不同更完美的自己。用最真诚的心跟别人分享，每一个人都会被你感动得到的，因为你说的都是真心话。老天说给我再50年。在座的的确的，这50年我可以陪你走下去。